你问一下你身边的导演，你看看那个我们最后一顿饭在那吃的最后一顿晚饭吃的那一顿在哪儿点的，你同款来一套，同款来一套，然后同样的菜就可以了啊。谢谢老姚，爱你哦。躺着的人生是一首好听的歌曲，谢谢你哦。躺着的人生呢？但他那个版我觉得没有安了那天 free 的好。不是，就是那天我们在那个帐篷里 free 的时候呢，是完全是放空自己，是由心而发，带着一丝慵懒和疲惫和无奈去唱的。他这个录音棚版吧，带着出道的目的。哎，你给的太满了，真的是，嗯。词曲是确实比以前完善精致了，但是也明显是有一点想法和包袱了，就感觉在这个歌里面都在一直补妆，你知道吗？真的是，哎。